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4月18日，欢迎收看本期的望闻微播，我是 Cherry。 就在前两天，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曾信誓旦旦地宣称欢迎到中国在街头与任何人交谈享受自由，但近日纽约时报记者在合肥采访时遭遇了中共便衣的跟踪和阻拦，甚至还被骂洋垃圾的经历。纽约时报17日刊发了该报记者孟建国的文章。之前北京3月18日宣布驱逐纽约时报、华尔街日报、华盛顿邮报的记者，就在孟建国不得不离开中国前，他在合肥的采访再次遭到盯梢。文章中孟建国写道，每当我和我的同事尝试与某人交谈时，跟踪的便衣总会找到一种方法来把接受采访的人吓跑。为了摆脱便衣的纠缠，孟在购物街附近小巷里转圈后，抓准便衣抽烟喘息的机会跑步穿过街道，但便衣不顾信号灯变红灯，硬是闯过4条线4线道的马路。当他们来到火车站附近的麦当劳用餐时，突然一个年轻人指着孟建国喊，你就是洋垃圾，洋垃圾。而此时餐厅里竟然没有一个人站出来替他们说一句话。孟建国的遭遇见诸报端后，再次戳穿了北京的谎言，实实在在的不知道华春莹的脸往哪搁。不过有万维的网友调侃说，担心是多余的，某些人的脸皮够厚，比城墙拐弯处还厚。近日，华为举行2020年新影像大赛，在全球范围内征集由华为手机拍摄的照片，邀请全球著名摄影师担任评委，并且奖品丰厚。不过就在华为官微发布新影像大赛的宣传视频后，有网友发现其中使用大量由单反相机拍摄的商业照片作品引起了网友的热议。事件发酵后，华为16日深夜发布致歉微博称，由于小编的工作疏忽，错误地标注了作品由华为手机拍摄，我们在这里向大家诚恳地道歉，杜绝此类情况的发生。但是有细心的网友发现，华为可不是第一次干这件事。 P9 时期，华为官方就在海外社交媒体上发布了一张照片，突出 P9 的低光拍摄效果，但随后被网友发现拍摄设备是佳能 5D3。 去年的 P30 发布前夕，宣传海报又再次使用商业版权照片宣传 P30 Pro 的拍摄能力，再次被网友抓包。随后华为在海报上增加了一行小字，画面为广告创意，仅供参考。华为曾表示，2020年生存下来是目前首要任务，但如果是靠如此的手段，恐怕前路只有凶多吉少。中国出口物资又出问题，英国斥资2000万美元从这个国家购买的试剂盒被发现检测无效。纽约时报17日报道，特殊时期英国不得不求助中国，两家中国公司向英国开出至少2000万美元高价，可购买200套快速抗体家用测试检测测剂盒。两家中国公司分别是奥泰生物技术和万福生物技术，两家公司保证他们的产品符合欧盟的标准，但同时两家中国公司狮子大开口，并称买不买由你，而且必须先付钱。据一位英国参与此事的高级公务员表示，英国官员接受了这笔交易，然后自信地承诺药房能在短至2周内提供测试，就像验孕一样的简单。然而结果大失所望，该检测竟是无效的。牛津大学一所实验室发现，这批试剂盒准确性不高，目前50万个试剂盒弃置在库房里，以类似价格从其他源头购买的另外150万个试剂盒也被使用，英国紧急收回了其中一部分购买款。更加令人愤怒的是，就在英国表达不满后，两家中国公司反而指责英国官员和政界人士误解或夸大了试剂盒的效用。万福生物告诉官媒环球时报称，他们的产品只是作为一种补充的手段，面向那些已经查出阳性的患者。而奥泰生物技术则在公司官网声明，这些检测仅供专业人士使用，而非患者在家中使用。鉴于目前多国限制粮食出口，严重依赖进口的中国粮食市场立即有所反应，市民抢购粮油、稻米价格已开始全面上涨。日前，北京提前启动了政策性稻谷拍卖，试图用来紧急放粮、稳定物价。大陆媒体17日报道称，随着大米出口国限制出口，国际米价上涨，再加上国内民众抢购，大米市场报价不断上涨。报道举例说，4月13日，吉林德惠超级稻收购价，福建福州市市场国标
三级东北精米批发价仅仅一周每吨就上涨了60元，黑龙江齐齐哈尔青稻收购价每吨一周涨了100元，安徽普通中晚鲜米出厂价更是涨了200元，涨幅惊人。为此，北京当局已于4月17日开启政策性稻谷拍卖，比去年提前了一个多月。另外，今年从托市收购期结束到启动拍卖仅隔16天，也是2014年以来间隔时间最短的一次。报道同时提到，这次拍卖的场次和投放稻谷数量都比去年有所减少，或显示当局并非大力打压米价上涨，而是不希望上涨过快。中国外交部发言体系近期措辞尖锐辛辣，被视为战狼外交。尽管中国驻美国大使崔天凯接受美媒专访时试图缓和，仍于事无补。身为中国前外交官程涛近日表示，谦虚是中华传统美德，如果牢牢把握中国人士发展中国家的定位，就不要说糊涂话。据财新网报道，曾任中国驻马利、摩洛哥等国大使的前中国外交部非洲司司长程涛本周在北京出席一场研讨会时指出，中共19大政治报告中明确确定地位，中国仍处于并长期处于社会主义初级阶段的基本国情没有变，中国是世界最大发展中国家的国际地位没有变，这就是中国与世界关系的清晰的科学的定位。如果牢牢把握这个定位，把握住国情，我们就不会说糊涂话。谦虚是中华民族的一个美德，穷不失志，富不猖狂，千万不要头脑发热，忘乎所以。隶属中共外交部的中国外交学院世界政治研究中心主任施展近日也告诫，如今的中共外交官这种战狼式做法是不能持续的，你越战狼，自己距离世界就越远，世界也越会孤立你。至少在这种关键时刻，应该有理性的声音站出来，千万不要逞一时口舌，误了大局。美国国务院周六呼吁北京停止在南中国海的霸凌行为，表示对有关北京在有争议海域挑衅马来西亚海洋油气发展项目的报道感到忧虑。据路透社报道，多个区域安全消息来源星期五表示，一艘中共政府的海洋地质调查船周四驶入靠近马来西亚的海域，周五紧逼马来西亚国家石油操作的西卡佩拉号钻井船，当时该船周边一度有10多艘中国船只，包括海警和民兵的船只。至今，马来西亚、中国和越南都对这片海域的主权归属有争议。中共民政部官网4月18日刊登声明表示，国务院批准南海三沙市设立西沙区、南沙区两个市辖区，政府分别驻永兴岛、永暑礁。台湾学者最近发现台湾二字在世界官网被消失，质疑是世卫的政治操弄。台湾大学工卫学院院长詹长全18日表示，每当世界卫生组织召开记者会后，都会在网站上公布当天发布的新闻内容及重点。世卫官员近期明明在记者会中提及台湾，但在世卫官网搜寻台湾却根本没有近期记者会的资料。詹长全说，以往 WHO 在处理和台湾相关的文字时曾使用过中国台湾、中华台北等名称，如今则频频将台湾写成 Taiwanese， 令他感到相当的诡异。这件事凸显了世卫内部从过去到现在都有专门的人员或团队在处理与台湾有关的文字内容，类似北京的审查试图让台湾消失在世卫里，也显示世卫花了很多的心力在做政治化的事，就连官员在记者会里的发言都要另外人为处理，这也再次印证了世卫以北京为中心的工作方式。经济下滑，消费低迷，中国各地方政府为了拉动消费，以发放消费券的方式试图提振民众的消费欲望。据官媒报道，4月19日起至7月31日，武汉市政府将陆续向全体在汉人员投放5亿元人民币的武汉消费券。武汉消费券主要采用抢券和定向模式进行投放，此次发放的消费券包含餐饮消费券、商场消费券、超市消费券和文体旅游消费券，市民可通过支付宝、微信等参与抢券。消息一出，引起了网友的热议。武汉有1000万人，每人50元钱，干得漂亮，可以买两个汉堡，人均50元，相当于每人发了一斤猪肉。拿老年手机不会抢券的低保户老人家这次没戏了。还有网友对消费券不屑一顾，美国这两天发钱了，大人1200刀，孩子500刀，我们这也太惨了，都散了吧。对于发放消费券这种刺激消费的手段，中国人民大学副校长刘元春则表示，目前只有10余个城市发放消费券，所涉及的金额约在几十亿，这个投入还是太小，老百姓的消费没起来，不是因为不愿意消费，而是手里没钱。
好了，以上是本期万维微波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节目再见。